你是否也曾为自己那份能够敏锐感知他人情绪的直觉而自豪？那种走进一个房间就能立刻感受到气氛是凝重还是轻松的能力，那种在对方开口前就已经隐约猜到他想说什么的预知感。我们常常把这称之为天赋、共情力，甚至是某种灵性的超能力。但你有没有想过，这份你引以为傲的天赋，可能根本不是直觉，而是一种源自你童年深处的生存机制。我叫艾菲，在踏上这条自我疗愈与灵性探索的道路之前，我也曾为自己那份能够读懂空气的超能力感到骄傲。直到有一天，我才惊觉，那份让我耗尽心力的天赋，其实是一个来自过去的求救信号。当我们习惯性的去感知、去预测，甚至去管理他人的感受，并下意识地调整自己去迎合时，我们究竟是在运用智慧的直觉，还是在重演一套为了让自己感觉安全而早已刻在骨子里的古老剧本？今天我想邀请你和我一起温柔的、诚实的去探寻这两者之间的区别，因为这个区别很可能就是你感觉人生卡住了的真正关键。你可能会说，没错，艾菲，我就是一个共情能力很强的人啊，我的工作、我的人际关系都需要我这样。我完全理解，我们中的许多人都是疗愈师、咨商师、老师、母亲，我们以能够感受并回应他人为荣。但是让我们再往深处挖一层，当你因为感知到伴侣的情绪低落而小心翼翼地不敢提出自己的需求时，当你因为直觉到朋友可能不喜欢你的某个决定而默默修改自己的计划时，如果此刻有一个声音在你耳边轻轻说，嘿，你这可能只是你自己的投射哦。你内心深处最害怕的是什么？是害怕误读了他人吗？是害怕自己不够准，害怕自己的超能力失灵了？我们如此执着于自己判断的正确性，因为我们相信这份准确是维持关系和谐的基石。我们绝不能出错。但亲爱的，你有没有发现，这份不想出错的执着本身就是一把指向更深层恐惧的钥匙？它像一个枷锁，让我们耗费巨大的能量去证明自己是对的，是敏锐的，是善解人意。这份能量本可以用来滋养我们自己。要真正理解这一切，我们必须回到故事的开头，回到那个小小的努力想让一切都对的自己身上。欢迎来到投射的真实世界。让我们来谈谈那个生存机制。想象一下，在一个家庭中，权威人物，比如父母，他们的情绪是不稳定、不可预测的。也许他们自己也背负着创伤，不懂得如何表达爱，只会用沉默或者爆发来应对压力。在这样环境中长大的孩子会怎么样？他会发展出一个永不关机的内在雷达。这个雷达不是用来接收宇宙智慧的，而是用来侦测危险的。它24小时运转，扫描着周遭的一切。他会学会在爸爸的钥匙插入门锁的那一刻，光是听那金属碰撞的声音，就能判断他今天的心情是好是坏。他会学会观察妈妈在厨房准备晚餐时，肩膀是放松的还是紧绷的，来预测今晚的餐桌上是会有温暖的对话，还是压抑的沉默。他的小小身体就是一个精密的感应器，他能解读最微小的面部表情，最细微的语气变化，最不经意的叹息。
因为对他来说，能否准确预测成年人的情绪风暴，直接关系到他的生存安全，是能得到一丝温存，还是会被卷入一场他无法理解的风暴里。这不是思考，这是本能；这不是天赋，这是为了活下去而习得的技能。这份技能如此深刻地烙印在他的神经系统里，以至于长大后，当他身处安全的环境，这套雷达系统依然在背景中嗡嗡作响，永不停歇。他把这份超高的警觉性误认为是直觉，他以为自己天生就能感知到老板今天心情不好，于是默默把需要签字的文件收了回来。他以为自己直觉到伴侣对他的朋友有意见，于是在下一次聚会时找了个理由不带他去。他一直在读空气，一直在预测，一直在调整，一直在为了那份早已不存在的童年危险而管理着当下的现实。事实上，我们所有人都在投射，我们将过去的经验、未被疗愈的创伤，像幻灯片一样投射到现在的人事物上。这不是一个需要被消灭的缺陷，这是人之情常。我们的直觉和投射往往是混合在一起的，像一杯调好的鸡尾酒，很难分清哪一滴是伏特加，哪一滴是柳橙汁。我记得我曾经面对一位房东，在与他几次简短的互动后，我体内那个古老的雷达就开始疯狂作响。我有一种非常强烈的直觉，感觉他会是一个不公平、会滥用权力的人，事情到最后一定会变得很糟糕。而我当时也同时能觉察到另一层，我正将童年时期面对那些喜怒无常、不容智慧的权威人物时所感受到的那份无力与恐惧，完完整整地投射到了他身上。我的直觉混合了我对不公平权威的创伤反应。最后事情的发展确实不顺利，那么我的直觉是准的吗？是的。我是不是也在投射？是的，两者同时存在。看，关键不在于分辨或根除投射，关键在于诚实地看到它的存在，并温柔地对自己说：啊，你看，我又在这样做了。你是否也曾怀疑你那敏锐的直觉，你那份善解人意的共情，其实是在读空气的求生本能？在留言区分享你的故事，让我们知道你并不孤单。好，当我们意识到投射的存在，并开始练习去觉察它，我们又会遇到下一个关卡，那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份对于犯错的恐惧，害怕被别人说是投射，害怕自己的判断不准确。让我们再勇敢一点，再往深处问一句：如果你真的误解了他们，那又怎样？如果你真的投射了，让他们感觉被误会了，那又会发生什么？如果你让他们失望了，会怎么样？啊，我们终于走到了这里，是失望，这才是那个终极的魔王。我们真正害怕的，从来都不是判断失误这个行为本身，我们害怕的是我们的判断失误会让别人对我失望。害怕父母失望，所以我们选择了他们眼中安稳的工作。害怕伴侣失望，所以我们压抑了自己真实的感受和渴望。害怕朋友失望，所以我们答应了那些我们本不想参加的聚会。害怕孩子失望，所以我们燃烧自己，试图给他们所有。甚至害怕陌生人失望，所以我们在社交媒体上小心翼翼地维护着一个完美的形象。这才是那把看不见的锁住了我们所有人的钥匙。这份对于令人失望的恐惧，让我们陷入了一个永无止境的循环，不断地扫描、预测、管理、迎合，直到我们自己的能量被彻底耗干。那么要如何挣脱？
放手吧，让我和你分享一个我曾经搞砸了的时刻。这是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一刻，它发生在亚利桑那州的 Sedona， 一个充满能量与灵性氛围的地方。那是在一场我带领的工作坊上，当时我病得很重，喉咙几乎说不出话，但我还是撑着完成了长达2个半小时的分享。主题是关于过度付出者，也就是我们今天谈论的这种人，以及这种模式如何消耗我们。分享结束时，我感觉棒极了，尽管身体不适，但我倾尽所有，把我知道的一切都分享了出去。现场的能量流动也非常好，我带着一丝疲惫的满足感结束了那一天的课程。然而第2天早上，当我们再次聚在一起时，一位女士举起了手。我记得当时房间里的寂静，阳光从窗外洒进来，空气中还带着沙漠清晨的凉意。我微笑着示意她发言，她站了起来，看着我，用一种非常平静但充满力量的声音说：艾菲，我对你很失望。时间仿佛在那一刻凝固了。失望，我脑中瞬间闪过10000个念头。我做错了什么？我昨天那么努力，几乎是用意志力完成了整场分享，是不是我讲的哪个例子冒犯到他了？我的身体立刻进入了那个熟悉的修复模式，我的交感神经系统被点燃，我感觉到脸颊踏红，心跳加速，我内心那个小小的害怕令人失望的孩子瞬间占据了主导地位。他接着说：你花了2个半小时告诉我们付出有多么糟糕，过度付出是如何毁掉我们的生活，但是你一次都没有提付出本身也是一种美德，一种爱的表达。在那一刻，我彻底退缩了。我开始向他解释，向他道歉，试图安抚他的情绪。你说的对，非常感谢你的回馈，这很重要。我用尽了我所学会的一切咨商师的技巧去管理他的失望。但事后，当我一个人静下来复盘整个过程时，一个巨大的如雷贯耳的声音在我心中响起：我错过了最关键的一步。在那位女士说她对我感到失望的那一刻，我真正应该做的不是去解释，不是去道歉，更不是去试图修复她的感受。我应该做的是深呼吸，稳稳地站在那里，用最温柔也最坚定的心，在内心问一个问题，一个彻底改变我生命的问题。那份失望发生在谁的身体里？是发生在我的身体里，还是他的身体里？答案是如此清晰，那份失望是他的，他在他的身体里，是他生命故事的一部分。也许他连接到他对父母的失望，也许连接到他对这个世界或对他自己的失望。我不知道，那也不是我需要知道的。而我却本能地试图将他的失望揽到我的身上，变成我的责任，试图去管理他，去修复他。我重演了那个古老的剧本，只要我再努力一点，再说得好一点，我就能让他不失望。在那一刻，我才真正顿悟了那个最核心的、最具有解放性的真理。你可以，也应该让他们失望，他们的失望从来都不是你的责任。当我开始在我的咨商和教学中实践这个领悟时，奇迹发生了。我记得有一次，我和一位学员进行1对1的对话，他同样陷入了深深的讨好模式中。无论我如何引导，他总是绕回，可是我不能让他失望。
最后，我决定扮演那个让他失望的人。我对他说：是的，我就是对你失望了。你花了这么多钱，上了这么多课，还是没有改变。我看到他震惊了，然后是愤怒。他沉默了很久，最后一股带着粗糙边缘的崭新的能量从他体内爆发出来。他几乎是吼着对我说：好吧，那是你的问题，不是我的。就是这股能量，这股带着管他去死的充满生命力的愤怒，正是你从那个精疲竭力的讨好模式中挣脱出来的第一次怒吼。那是你第一次把不属于你的东西喊给了对方。我们自己就像是那个身在瓶中却想看清瓶外营养标签的人。当我们深陷在自己的模式里时，我们是看不清的。我们无法靠自己读懂标签上写了什么，我们需要有人从瓶子外面为我们指出来。嘿，你看，这里写着你一直在害怕令人失望。而当你看清了这个标签，你的人生课题就彻底转变了。你不再需要把所有的精力都用在去猜测、去管理全世界的情绪上。你可以开始问一个全新的、能真正滋养你生命的问题。这个问题就是：我在这个人身边感觉如何？而不是他喜欢我吗？或他对我满意吗？你的感受，你的身体变成了你唯一的指南针。当你和某人在一起时，你的身体是放松的还是紧绷的？你的呼吸是深沉的还是短浅的？你感觉自己是被滋养的还是被消耗的？把焦点从外部的认可彻底转回到内在的感受，这就是回家的路。而这一切的基础是自我认可 （self-approval）。真正的自由来自于你从内心深处认可了完整的自己。当你不再因为自己会投射而对自己失望，当你不再因为自己有时不够完美、不够灵性而苛责自己，当你能够看着镜子里的自己，无论你今天做得好还是搞砸了，都能由衷地说一句：亲爱的，我知道你已经尽力了。那时你就不再需要像一个饥饿的孩子一样向外渴求任何人的认可和赞许了，因为你已经成为了自己最温暖、最坚实的源头。最后，我想引用心理学大师卡尔·荣格的一句话来结束我们今天的分享。他说：当我们过度地试图去干预、去修复他人，避免他们产生负面情绪时，我们很可能正在剥夺他们自身成长和发展所必须的重要阶段。是的，允许他们失望，允许他们有他们自己的课题。这不仅是对你自己的解放，也是对他们灵魂旅程的一份最深的尊重。专注于你自己的课题，允许你自己去感受、去体验、去成为一个完整的而非完美的人。在那里，你将找到真正的自由。如果你觉得这段内容触动了你，渴望获得更多这样的深度觉察，请务必订阅我的频道并点个赞。你的支持是我持续分享的温暖动力。也别忘了将影片保存下来，在你需要力量时，让它成为你的提醒。